我觉得地球未来的地球应该是要是一个健康的地球嘛，所以应该怎么做，应该从自己开始，所以应该减少杀生，然后先如啊，就要先如素先了。2010年开始，我有参加了这个准见习的培训，然后在一场的这个季朗师兄的一场的那一个的分享，关于如何次数环保救地球啊，我还记得他是有讲到整个的畜牧业的发展，我们怎样砍伐了很多的树林，制造了很多的这些二氧化碳啊。那一次过后，我就觉得哦，原来次数是可以救到地球的，因为我希望未来我们能留给孩子的是一个健康的地球啊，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发愿如素。刚刚开始的时候，家里人啊、朋友啊，他们就会很奇怪，为什么我之前是一个无肉不欢的人，然后为什么会突然间开始啊学习的如素。可是当朋友们看到我们的那一份的坚持啊，从怀疑到变成了尊重了，包括我的父亲也是从刚刚开始会讲说啊，不应该这样吃啦，这样吃是没有不健康的，从有一点点的意见到现在都会尊重啦。所以我们现在家里人出去吃饭，我们都是吃素的。当我如素了过后，我就在想我应该怎样让更多人吃素，我就开始决定说我要开一家的素食店，我就通过我的这间店，然后慢慢的去引导，先让一些非素食者先可以接受没有肉的食物，先比较熟悉的客人啊，我就会跟他说哎，为啊鼓励他长期吃素啊，为了自己的健康，为了整个的环境。我这间餐厅我们开了9年啊，到现在我还是有60%的客户群啊，他们还是不是素食者，他们为了健康然后来我们的餐厅用餐，对我来讲也是好啊。如果我能鼓励他少吃一餐的荤食的话，这样我就能救到几个动物的那个生命啊。多一份善念，多一份平安；一人一善，远离灾难。